兄弟们，今天终于分享给大家我新买的摩托车。上一期视频其实大家都没有猜对，准备好了吗？来。好吧，兄弟们，我再也不骗你们了啊！我的新车就是在对面啊，准备好了吗？本田 N-500，呼呼！朋友们，现在给你们解释一下为什么我选了这台车，然后分享给你们我的汽车的感受和一些吐槽点，一些我不喜欢的地方，然后我就跟你们说我改装的这台车的经验。为什么我选了这台车呢，而不是另外一台车呢？我觉得每个人的骑行的习惯不一样，所以呢，每个人摩托车的需求会不一样。我主要是为了旅游，为了拍摄。那我有几个核心的需求。第一个呢，排量400到700之间啊，我不喜欢特别大的排量，因为我觉得没有必要。第二个呢，外观好看，那这个是一定。车不喜欢为什么要买，对吧？第三个呢，车子不要那么重。看过了很多车，比如说凯越625或者5级525、625，但是那些车子又大又宽又重，所以我觉得一个人骑车的话，我觉得非常不方便。有的时候你一个窄路要掉头，或者你倒车要抬起来，但是肯定是500排量，不能特别轻，对吧？但是相当比较轻。第四个最重要的一个点，可靠，因为你一个人骑行的话，比较偏远的地区，你一定要相信这台车，它不会让你等在路边。其实我买车的已经1年多了，但是为什么没有买嘛？因为市场不存在我需要的车，差不多买了冲锋450 MT， 但是我刚才跟你们说了第四个点，就是可靠。我其实不是特别自信，知道吗？这台车我其实本田 N-500， 我关注了已经很久，因为它很早就在国外发布了。它一上市了，我就去试驾了。试驾之后，我觉得还是骑得比较舒服，车子比较稳，马上订了车。现在你们会问啊，为什么没有买电子离合板？第一个是需要等至少3个月。第二个，我觉得电子离合板不是很完美，现在这个技术，发动机的右边它有点突出，万一你倒车或者这个东西坏，比较远的地方你怎么会修？它是电子的。第三个呢，在城市通勤非常好用，但是长途我觉得是没有什么必要的。第四个原因，电子离合板它只有红色的，我觉得红色的这台车不是很好看，灰色加上一点绿色，我觉得特别美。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呢？我这个颜色，这台车怎么样？所以这台车呢，基本上符合我所有的需求，所以我就买了它。我们就上路，我分享给你们我骑车的感受和一些我不喜欢的地方。这台车 N-500 我喜欢什么？这台车子非常稳啊，骑起来非常舒服，特别是60到75、80的之间的保持这个速度的话，骑得特别稳。第二个呢，那就是我已经不说了，是外观很好看，这个已经说过了，然后声音很好听，这些都是 OK 的。下一个是它的油耗还是非常低的，骑不快的话3.2左右吧。我现在看一下我的油耗是多少，3.1，还是非常低的啊。下一个优点我比较喜欢的动力，肯定是比250相比的话，我那边下这么大雨，我的天呐！这台车的动力就是你给它多少动力，它就是给你多少。下一个我比较喜欢的是这个屏幕。考虑买车的时候，其实我不喜欢这个屏幕，因为它的分格是不是很好。但是现在我越来越喜欢，为什么？因为天非常亮，太阳非常大，你可以看到。现在说一下我不喜欢的一些地方啊。那其实我不喜欢的地方还是不少的啊。最重要的，我觉得它的配置，这台车的配置特别低。之前买了 D250的时候送护手，然后送那个护杆啊这些，
这台车什么都不送，充电口也没有，其他的一些那个大脚、中脚、三线的版本也没有。就是你买这台车的时候还要花至少是3000块钱左右。但是我觉得这个也可以理解，这台车呢，因为现在竞争力的特别强，这台车不会卖这个价格，知道吧？如果有这些配置的话啊，对了，我这个发现了，我不知道这个是所有大排量的车有这个毛病，地转的时候，但是这种一传动的感觉，你不能保持一个平稳的速度，很难。说实话，这个习惯了就好了。这问题对我来说问题不是特别大。对，还有一个地方啊，我发现了，我安装护杆和安装边架、尾架的时候，我就发现了，因为要拆掉很多螺丝嘛，然后我发现了一些比较小的螺丝。也不是所有的，不是这种车架的一些大的螺丝，但是比较小的一些螺丝，它的质量就是很差，知道吧？就是你拧几次就变形了，它就软了。吐槽的点还是不少啊，兄弟们。但是这里也要考虑自己的需求和这些吐槽点，你能不能接受？木兰湾这边之前这个地方，这些椰子树特别漂亮，现在不知道发生了啥。登记的朋友们可以给我解释一下，这个是季节的问题还是啥？都是这些树都是干了啊。N500这台车改装的地方还是不少啊。对，忘记了说给你们一个吐槽点啊，比较小的刹车的地方，就是这个，它本来这个地方比较小，而且比较短，我还是建议买这种片，然后这些地方我也改了，因为这个长途的时候骑得比较舒服。然后我觉得必须加的一个手机架，在网上看了很多，我觉得这个盖威格的比较好，一手可以搞定。可以，而且不是特别贵，不带充电的，因为无线充电它没有办法关闭，就是你一放手机它就会充电，但是我这个不需要。然后我买了这个，我比较喜欢，这个是罗博的一个充电器，它有2个充电口，第一个是30瓦，然后第二个是100瓦。它也有个功能双向充电，就是你也可以通过这个充电器充电你车的电池，我觉得这个也是特别方便，因为大家如果你们看过我的视频的话，就知道在川西发生了什么。下一个我觉得一定要安装的是护杆，如果倒车的话就保护这个车，然后或者特别是对我来说还是非常方便，因为我经常用硬石360，它有很多地方可以把这把杆放在这里，所以你可以拍很多视角。护杆我买的是800块钱，好像还是很值的，因为它的质量比较好，但是它倒的时候已经有这种效果，其实不影响，无所谓的。这个我也加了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这个也是必要的，对吧？现在说一下射灯 ，Future Eye 就是未来之眼 F150啊，对，150 Pro 还是挺好看的，是吧？现在说一下摩旅必备的尾箱。边包还有尾架和边架，这台车是新的，所以边架和尾架还是选很麻烦。现在已经不是很麻烦，我觉得，但是反正选择不是特别多。尾箱我用的是我旧车老车的 Long Rider Modicase， 非常好用，用了好几年。这次我决定了用边包，不是边箱，这是也是 Long Rider 的 Motorbikes。31升的。如果用边箱的话，你倒车很容易把这个箱子弄坏。更重要的是，倒车的时候你摔倒的时候，你就很容易把这个脚就是受伤。所以这个边包比较安全一点。你们看它比较不是很硬。那 Long Rider 的质量我也不说了啊，特别耐用，特别好。现在这台车还是挺好看的啊，还是挺不错的啊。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呢？帅不帅？朋友们，这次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在评论区，请大家可以跟我分享一下你们对这台车的看法。你们觉得我选了的车是对的吗？对改装一些建议或者一些配件，你们比较推荐的也可以分享一下。我们在评论区聊一聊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 ，Peace。